这题，你不愿意承认你爱我，爱你的人你不珍惜，不爱你的人你视若珍宝，爱上你就觉得那么的耻辱和不堪。这次我真的要忘了。男人口中的天长地久都是假的，永远的爱也是假的。那什么是真的？你说什么是真的？这话呢才是真的。我为你背叛过后放弃一切，凭什么你凭空出现就能得到他全部的爱？爱是什么？不过是你骗骗我，我骗骗你呀。他就是想和我一样。